我一个，没事，我吃得完。太多了，再两个可以。吃得完。嗨，各位，今天又来到了绍兴文理这边。因为有朋友跟我说，他们文理学子除了吃那个随意点之外，还有一家小馆子也是他们最常去吃的。走着，我们今天就去看看。哪里点菜呀？我们来点个菜。哇，我必须给你们看一眼他们家的菜单。妈呀，这物价也太感人了。我们点一个大盘鸡，小炒黄牛肉。哎，我看到他们家竟然有锅包肉。点一个试试看他们家锅包肉的味道，然后再铁板日本豆腐糖醋里脊来一个，再来一个水煮肉片吧。 OK， 我们就先暂时点这六个菜。那个老板，我点好了。我一个，没事，我吃得完，吃不完我就打包了呗。没事，你就上呗。每次出来吃饭，老板都会灵魂一问，你几位，你吃得完吧。水煮肉片，咱就说30余份的水煮肉，真的点了好多。然后这是一个小炒黄牛肉，35一份，肉片是又多又大。铁板鱿鱼，妈呀，这鱿鱼真的好香啊！铁板日本豆腐，来喽来喽，58一份的大盘鸡真的值回票价。最后一个糖醋里脊，这颜色看着太正了。妈呀，看我这点了满满一桌。那里面太多了，再两个可以。吃得完。这个还不好吃啊！好，谢谢谢谢阿姨。来吧，我们先趁热吃一个糖醋里脊，这玩意儿得趁热吃。这个里脊一上来就特别强烈的一股酸甜味儿。它的酸口会比较重，然后外面的皮炸得很脆，里面的肉嫩嫩的。哇，这个菜真的好开胃。他们家锅包肉今天没了，所以我就换成了一个铁板鱿鱼。这个鱿鱼的口感比我之前吃过任何一个铁板鱿鱼都要紧致。酱香味非常浓。小炒黄牛肉。这牛肉好嫩，它这个牛肉切的还是有点厚度的，所以你吃进去不会觉得说没有什么口感，但是又很嫩。铁板日本豆腐，这个日本豆腐我感觉就一般了，没有那么 juicy。水煮肉片，这个肉片相对来说没有刚才那个小炒牛肉那么嫩，但是30块钱一碗，然后分量还这么大，要啥自行车？再来一个今天的 C 位，它的分量真的很大，朋友们。但是这个大盘鸡真的不错耶，土豆也已经炖得很粉很面了。根据我多年吃鸡的经验，他们这个鸡都是那种新鲜活鸡，不是那种冷冻鸡。来吧，如此下饭的菜不配米饭可惜。我直接拿这个铁板鱿鱼来拌饭了，再把这个铁板豆腐也加进去。哎呀，这一口米饭谁包得住啊。鱿鱼的酱香，然后加上这个日本豆腐的微甜。大学附近真的是卧虎藏龙之地。进场第二碗米饭，这个肉量真的是绝了，30块钱老板不亏吗？而且我发现这个大盘鸡它每一块鸡肉都给的好大，拿这个小炒肉来拌个饭，再加点大盘鸡汤。这一盆米饭来10个唐僧我都不换。夹一点土豆子进来，可以做一个土豆泥拌饭。这口米饭谁看谁迷糊。他们家这个大盘鸡还是有点辣的，最后再来吃一点餐后水果，这是阿姨送我的草莓，好甜啊。天哪，又是光盘行动的一天，今天六个菜还有一瓶饮料，总计消费。好了各位，那今天我们这一顿就吃到这了，这一家真的是一家宝藏，价格便宜，量大，而且还好吃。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要如果喜欢这期视频的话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我一个人。一个人吗？
嗨，各位，今天我们去吃一家麻辣烫。这家麻辣烫我已经听我身边无数的人推荐过了，但是我一直没有机会来尝一尝。今天正好在这附近通嗓子眼，就想着说顺道还可以过来打卡一下这家麻辣烫。但是现在我遇到一个问题，我好像找不到这家店了，这就有点尴尬。Later， 我找到了，就是在这里这一家，但是今天他们家关门，好尴尬。真的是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今天怎么他们今天中午就关门了呢？不过没有关系，反正这条街是我们这儿的宝藏美食街，真的有超多超多好吃的。那我们今天就去吃别一家店，这家麻辣烫我们就等着下一次来打卡。我们今天去吃这一家外婆不是太婆面食店，这家店真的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家面馆。哎呀，我感觉现在才刚11点，人好多了。我要一个干烧面，微辣好了，然后再一个燃抄手，再来一个那个蹄花米线，对，然后你给我来一个酥肉，来一个酒酿荷包蛋，然后再加一个回锅肉炒饭。回锅肉炒饭啊？嗯，在这吃都在这吃，然后都不要加香菜。你点了六样。嗯，多少？104。好。姐妹们，这家店如果来吃的话，如果你有选择恐惧症应该会很纠结。看后面真的超多超多品种的，我今天点了6碗，然后花了104，但其实他们家人均的话是10几20块钱就可以了。毕竟人均这两个词在我这不太准。我感觉我今天这一顿带下来应该桌子上会有很多双筷子，因为现在已经有3双筷子在我这儿了。我们先来尝一个这个小酥肉。嗯，这个小酥肉的脆皮它不是很脆，但是你能吃得出来它里面全是肉，就是没有什么淀粉的，就是面粉的存在。谢谢阿姨。你还没来呢？嗯，我一个人。一个人弄的？嗯。阿姨惊呆了的目光，一步三回头的。我们现在来吃这一个干烧面。哇，这一碗面真的是，而且它这个里面臊子的量给的很足。嗯，麻麻辣辣的，而且它这个麻辣的那种感觉是你入口的第一下就是可以感觉出来的，然后这个面的口感的话是比较筋道的那种。最后一口，然后这是一个燃抄手，我把这个青菜给挑出去，因为本人不吃蔬菜，小朋友可不能像我一样挑食哦。来一个皮儿面，我好。嗯，很入味这个抄手，它这个抄手的皮薄薄的，但是还是比较筋道的那种口感，而且这一碗抄手它的那种麻辣的程度没有那一碗面那么麻那么辣。来尝一个酒酿原子荤蛋。哦，好胖啊。这一碗酒酿圆子我不做过多的评价，因为我觉得能把酒酿圆子还做得难吃的应该也不敢开店吧。然后这是我点的一个蹄花米线，但是我感觉他们好像给我做错了，我点的是一个米线，他给我做了一个蹄花面，不过没有关系。现在尝一下这个蹄花，这个蹄花我感觉它就是先炸后卤的那种感觉。这个猪皮的口感我真的很神奇，它这个猪皮不能是那种软软糯糯的，就它这个猪皮是带点嚼劲的，很 Q 弹很 Q 弹，但是整个猪蹄又炖得很趴的那种。加两个小酥肉进去，给它泡在汤里。哇，这不就是一碗酥肉面了吗？这个汤面的口感跟拌面的又有点不一样，就是汤面的它没有拌面那么入味，但是面的口感吃起来就会比拌面要更加的软一点。这个汤好鲜啊。
哇，这碗汤真的很巴适。接下来来一个回锅肉炒饭，这上面的臊子是我刚才吃的那个臊子面剩下的底料。这个炒饭很香，它是带着那种锅气的那种香，而且这个米饭它的口感是那种就是比较硬，然后粒粒分明的那种。最后把这个酒酿原子吞蛋给吃了。我每次吃这个酒酿原子吞蛋就特别的有感触，因为小时候每次生病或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我妈就会给我煮这个。我看里面的蛋黄都非常的嫩。好了各位，那今天我们这一顿就吃到这了。这家面馆在我们这边非常的有名气，而且也算是我心目中比较宝藏的一个四川小吃面馆。这一家面馆你们如果说跟我一样喜欢吃面食的话，真的可以来尝试一下。不过温馨提示，一定要早一点来，因为你晚一点来的话他就得排队等位了。 OK， 今天我们就到这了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